平安。平安。其实今年教会有这个募款计划的时候，心里就很有负担，然后就有一些规划这样子。那当初牧师有请小吴来台上跟大家分享他做的一个 PowerPoint 的那个简报，然后这个简报也有放在教会的网站上面，可以让大家使用。主要是希望大家可以就是透过那个简报，你可以自己做一些修改，然后去分享你生命的一些见证，还有我们教会的一些事工或者许多人的生命的见证，跟你生命经历还有分享。然后透过这样的分享，让他们知道你希望你可以个人希望可以为教会募的一个款项这样子。那时候我心里也是这样子规划，就想说我要照着教会的这个一个很棒的一个提议，然后去跟我身边的朋友分享。可是你知道，就是事情有时候就超过我们的计划，所以就是今年中的时候，我跟 Chris 搬家来到台北市，然后搬家之后，我们家的毛小孩Sunny的状况就不是很稳定，所以导致我们两个人没有办法出门，就是除了工作以外的时间，我们就是必须要待在家里面照顾他，所以我整个人呢时间变得很有限，然后体力也很有限，然后就是唯一会出门的时间就是来到教会。所以就是最近大家有时候会看到我说没有出现，就是我跟他轮流在家里面顾小孩这样子。然后那因为这种情况下，在这种很有限的情况下，就跟原本我计划的是截然不同的。我就很心里很苦恼，我就跟神说怎么办？我现在这么有限的情况下，我真的很想要为教会募这个款项，我应该要怎么做？然后我发现这个声音呢，越到年底，你知道好像在倒数计时这样子。我心里那负担就越来越大，就想说完蛋了，好像一点进展都没有。然后所以我就开始为这件事情祷告。然后我祷告的时候呢，就出现一个人在我的脑海里，然后我想说，好像有点那个这个任务好像有点困难因为出现在我脑海里面的人呢，就是我的老板。那你知道要向老板募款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对大家来讲是不是会觉得是需要很大的勇气这样子。然后，因为大部分的人，老板跟员工的关系，你知道吗？就是你们之间可能就是关于公事的分享这样子，那比较少会有私人的连接。那对我来说也是这样，所以老板的那个样子出现在我脑海中，我想说哇，然后后来想想也觉得有道理，因为我都哪里都不能去，只能够公司、家里跟教会，你知道？那我最常见到谁呢？就是最常见到他，所以就是他好像真的就是一个很合适的对象这样。可是就想，当分享生命见证，在真光我已经分享过很多次了，就是神放在我心中的梦想是成为一个珠宝设计师，然后也是真光预备的一个牧师嘛。那我想我不能跟老板说，那个我在我们教会就是你知道我找到热情就是我要成为一个珠宝设计师，未来会成为一个牧师你知道我在募款不知道辞职啊，对不对？所以我想说我要怎么做啊？就是要我跟老板募款，可是我到底要怎么做？然后所以后来我就再更多的祷告，然后神就给了我策略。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觉得我们很有限，就是可能你的人力啊，你身边的朋友不多啊，或者是你的时间也很有限，但是神是无限的啊，就是想到这点是很兴奋的，就是上帝他是无限的，所以他一定会帮助我们，只要你愿意。所以当我发现我想要做这件事情，可是虽然我那么的有限，他就为我开路，而且我在祷告当中，他就给我策略，因为我的脑子里面就浮现出，其实我的老板他从年轻到现在已经90岁了，但是他是一个白手起家的人，然后他创造了很大的财富，然后他本身也做很多的善事，尤其是在儿童的方面他很有负担，所以他在他的家乡呢，就是每一年都捐钱去新建小学。让贫穷的孩子们可以就是有机会可以受到教育这样子。然后我想，我们教会就是对于弱势团体，还有对于儿童也是都有很多的负担。然后我们今年跟明年也是都有办儿童的公益音乐会。我觉得这些东西如果去分享，让他知道我们教会正在做这些事情，一定可以打动他的心里，让他觉得说这个事情是很有共鸣的。然后所以我就选择了一些让他会觉得这是很有共鸣的一些事情，而且真的就是我们教会正在做的事，去跟他分享。然后在这个分享当中呢，就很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就是分享完毕以后呢，他就跟我说他就是愿意捐款给我们教会这样子。然后我原本以为这只是单单的募款嘛，可是却发现其实神在这当中做很奇妙的工，因为他就是祝福了我跟我老板的关系。也就是说，透过这场分享当中，我跟他不只是员工跟老板的关系，因为我们有做了更多深入的分享。
而且他愿意把他就是从年轻到现在这个年纪，他生命的一些历程跟故事，更多的告诉我。然后他很迫不及待的希望有个人可以听他讲。你知道，就是到了某个年纪的人，就是很喜欢，就是讲过去的事情这样子。然后他现在就是一个人居住，所以就是也蛮孤单的。然后我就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可以成为他就是倾听的对象。然后就发现那个氛围是很棒的，然后就觉得哇，神很棒哎，就是他不只是要让我的老板跟教会之间成为彼此的祝福，他同时要透过这个募款行动，让我跟我老板之间的关系也有很多的祝福。让我有更多的看见，所以在这件事情过后呢，我就发现一件事。第一个就是我们很有限，但是神是无限的，所以你有愿意的心，你就可以冲破这个限制，神一定会帮你完成它，而且还会为你开路。第二件事情是，我发现其实这个大家看到这个海报上面写募款计划，其实它真的不只是募款计划，它其实是神对我们每一个人做的一个邀请，他是亲自邀请你来参加。邀请你参加什么呢？就是神要透过真光福音教会做很多的事工，然后他有在这里面有很多美好的计划，他邀请你参与在这个里面。所以如果你有意识到这一点的话，你会知道这跟每一个人都有关。虽然当初我们在介绍这个在讲这个行动的时候，说是有13个人，他们可以每个人募得5万块钱，22个人，22个人，23个人。但是其实你知道这个行动其实26，这个行动其实不只是这26个人的事情，也不是我们教会牧师啊、Dennis 或是同工们的事情，它其实关乎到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因为你也在这个当中啊。神不是只对这26个人，或者是某些部分少数的同工去提出这个邀请，他这个邀请是开放的，开放给每一个人，因为他想要让你知道说，他要透过这个教会做很棒的事。那到底要做哪些事呢？你只要持续来到教会，你就会知道嘛，对不对？然后如果你有愿意的心，你在这件事情上面，你愿意敞开，你有愿意的心，你就可以祷告，你可以询问神。当你寻求到神的旨意的时候，你会很感动，你会很感动说，哇，神要透过这个教会做那么多美好的事。然后你很感动，你会怎样？就是你知道，你身边的人如果邀请你说，你要不要加入做一件事情？你会说，算我一份啊，对不对？所以我的心很感动的时候，我就会跟神说，算我一份，让我参与。所以就是希望今天就是透过这样的分享，可以让大家知道，这是神对每一个人的邀请，然后让你们可以参与在神国的事工里面。如果你愿意，不要看自己的有限，去定睛在神的无限的时候，你就会经历到神，他就是会带领你完成这件事情。然后更多的就是，其实我们明年教会的那个地点，还有这些资金，还有要加入的这些新朋友，加入这个新家庭的新朋友，其实神都预备好了，只是他邀请你跟他同工，他想要让他们要一个人做，知道吗？他要让我们大家全部跟他一起同工在这个里面，去经验到这件事情是怎么完成的，怎么发生的，去经历到神的恩典跟信实。所以如果你愿意在这个里面跟神一起同工的时候，你所得到的绝对超过你所求所想，因为神要预备的不是只是在这个教会做的事情跟丰盛的恩典，他要预备的是给我们每一个人的。所以如果你有愿意的心，然后你付出行动的时候，那个恩典就已经倾倒下来在你的生命当中。愿神赐福大家。